短暂的休息过后，让我们进入本场辩论赛最精彩的环节——自由辩论。自由辩论中，各队有4分钟的发言时间，正反双方轮流发言，同一方的发言次数不限，反方先发言。一方发言结束后，另一方计时开始。如果一方时间用完，另一方可以继续发言，也可以向主席台提出不发言。注意，自由辩论中3分30秒响铃一次，4分钟持续响铃，选手应立即结束发言。现在我宣布自由辩论正式开始，有请反方先发言。计时开始。随着我们科技的发展，中国人的幸福指数反而下降，请问对方怎么解释？因为中国人的技术没有欧美人高。好，第二点我问你，黑体跟黑死病是不是很痛苦？那可是美国也不是第一啊！照你这么说，科技越发达，幸福感越高，那美国应该是第一才对。幸福科技高了最高啊，所以它不低。我们说的是科技高了之后，美国人的幸福感并没有其他国家人幸福感那么高。请问你怎么解释？对方这边回答一下我们的问题。那请问对方辩友是黑死病死的人多，还是核泄漏和核武器爆炸死的人多？当然是黑死病死的人多，黑死病死了四分之一的欧洲人。我告诉你，核泄漏还会把我们仅有12%土地变成废地，这样的话是全人类都毁掉。对方辩友，我们今天就是要告诉你用科技怎么提升人的幸福感。核泄漏对不对？那我们就是要用科技去限制这些核泄漏的发生。你要是没有科技技术的话，核泄漏才会杀死很多人。对方辩友，请问科技是可控的还是不可控的？是还是不是？科技当然是可控的。好，首先那既然是可控的，为什么核泄漏就首先，如果你身处异国他乡，你不能联系你的亲人，不能联系你的朋友，你是不是幸福呢？请问你为何会身处他乡呢？不是因为飞机把你带过来的吗？飞机是不是科技呢？对啊，飞机是科技，飞机能让我到更远的地方，那我是不是更幸福呢？那你刚才那个问题还有什么意义呢？我没有回答。飞机给我们更多机会，让我们能到更广阔的地方，用更多的资源来实现我们的个人价值。我们个人价值需求被满足了，我们难道不更幸福吗？所以那我想请问说，对方辩友，当你跟你的父母视频的时候，你看见你从视频中、从屏幕中看到你父母苍白的容颜和了尽的白发，那个时候你真的是幸福的吗？当你关闭视频之后那么长时间，你真的是幸福的吗？对方辩友，你以前看不到你父母苍白的容颜比较幸福，还是你现在有机会看到你父母，然后可以安慰他，可以和他情感交流比较幸福呢？人不是因为有飞机所以才去远的地方的，是因为人想要去到远的地方才有飞机的呀。对方辩友。所以对方辩友告诉了我们，当人的欲望变得更多的时候，因为有飞机这个东西的时候，我可以去更远的东西的时候，我变得更不幸福，因为我需要通过某种东西来跟我父母进行一个沟通，是这样吗？还有我再问你，你告诉我，你们刚告诉我科技是可控的，那请你解释一下核泄漏这件事情。既然是可控的，为什么有泄漏呢？核泄漏，所以我们需要更高的科技来控制它，来提高我们的幸福感。好，你所以科技是不是不可控？所以科技是不是不可控的呢？你这是自相矛盾嘛？对方辩友。科技当然是可控的，因为我们的科技在日益的发展，我们对科技就是一直在掌握科技，用新的科技去控制我们以前的一些科技产生就是错误的地方，而且对方辩友就是一直没有回答我们的问题，就是幸福，刚刚对方辩友也已经承认了，健康是提升幸福感的一个部分，那既然科技提升了人的健康的可能性，为什么科技没有提升幸福感？我们刚刚说的是说你是什么？你健康的需求并被满足了。我说这是一个基本的东西。当我们说我们的幸福感的定义是说，当你的欲望被满足的时候，这才是幸福感。所以我们定义一直在不同。然后请你解释一下。所以你刚刚是不是告诉我，你要用现在的科技去控制之前不可控的老的科技呢？对方面有没有关系？我现在的幸福是欲望被满足，对不对？我现在有很想要就是健康的欲望，然后我终于成为一个健康的人，科技使我变得更健康，我欲望被满足，我幸福了喽。可是正因为科技才给我们带来更多不可控的疾病，正因为科技才有转基因食品，正因为科技才有基因突变。对方面有转基因科技并没有被证明是一件危险的事情，而且你还是没有回答我，就是你已经就是说明了健康是幸福感的一部分，那为什么到底为什么科技没有提升健康就是幸福感？你这个问题太广了，最简单的例子是什么？科技带来的雾霾影响到我的健康，所以科技并没有提升我的幸福感，对吧？任何事情都有两面性的，这是你刚刚提出来的。但既然有两面性，也有好的一点。那如果说你的女朋友今天跟你吵架，你会觉得她不能带来给你幸福？
这跟科技有什么关系吗？科技也是有两面性的呀，也就是你只讨论这一方面。我们今天讨论的不是你今天幸不幸福，你有雾霾你不幸福，但是你相比较之前，你是不是看了一点点的提升？也就是你科技的出现，比如说你从前只能活30岁，你现在能活40岁，这个10岁可能觉得对你来说命不是很重要，至少对我来说，我能多活着多一点点的幸福感。但是的确是每个人的价值都不同的，有些人就觉得我活30岁之内我能做一些有价值的事情就够了，那多余的时间真的是没有用的。对啊，所以科技能在你这仅有的30多年里提高你的效率，让你更好的得到各种各样的资源啊，所以你才能更好的实现你的自我价值，达到幸福感的提升啊，对方面。我们告诉你了，幸福感是建立在什么？是你欲望被满足，但是科技给我们带来什么？欲望的越来越大，因为你欲望越来越难被满足，因为你看到的人获得更多了，所以科技不能提升幸福。对方一直就说欲望，科技带来更多的欲望，可是人想要越来越多，不是科技带来，不要把什么都怪在科技的头上好吗？想要得到的越多，想要的越多是人的本性。我以前吃到饭了，然后我就想要去吃更好的饭，这不是因为科技让我想去吃更好的饭，对方面，反而科技帮助我们满足了欲望的满足，让我们更幸福。这就是科技为什么提升了幸福感。这个没有你又错了。如果你之前没有，如果你不知道，因为科技让你看到了什么？原来有更好的饭在等着你，所以你才知道我可以获得那顿饭，对不对？所以当你看到我能获得那顿饭的时候，你会发现我需要做的更多事情才能获得那顿饭，所以你的幸福感会被提升，因为你需要做的更多了。还有一个，你刚刚告诉你们已经承认了科技是不可控的，那人对不可控的东西是不是不会感到幸福？因为你对这个东西不了解。对方面的控制欲特别强，你所有东西不可控，不代表它不能给你带来幸福。你不能只是控制你的女朋友，你的女朋友才能给你带来幸福。我问一下对方3遍，既然微信不能给你带来幸福，你为什么要用微信？我想首先回答一下不可控的问题。不可控的问题，我觉得对方队友对不可控的理解过于狭隘。我们所谓的不可控是什么？是对科技本身的不可控。科技当有新科技产生的时候，它就有它的不可控因素。比如说什么呀？就用我们最常用的手机，为什么3星手机会爆炸？这是什么？这是它不可控因素，这就是它的不可控因素。对，对方面我们会解释这个问题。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会发展新的3星手机，用科技的发展去解决这些不可控的因素，就是跟我们科技会不同，一直满足人类不同的需求、不同的欲望是一样的嘛？对方辩友。那是因为科技本身就存在不可控因素，而你需要新的科技去来保护它，去来使它这个不可控因素不威胁到人类。好，我不跟你谈可控不可控，我们谈科技是不是给我们带来更多的职业岗位，更多的职业岗位是不是带来更多的幸福感？对方面我知道工业革命之后，很多工人失业了，兄弟你解释。那现在还有阿里巴巴的出现，有 Uber， 还有微商。如果你被炒了，你可以去开微商，你可以去阿里巴巴开网店。人类人口增加，人口增加，所以才需要那么多的工作岗位。如果科技维持人类增加后，我们也不需要那么多的工作岗位。这并不是科技导致的，而是我们人类正常的迭代是有工业的一个循环的，也就是你不能把它怪罪到科技，而是我们整个的社会经济发展，社会让一部分人失业，而正是科技造就了更多的职业岗位。科技造就了更多职业岗位，也正是科技让更多的人失业了。那么多机器人，之前我们都是工业产线，都是用人来组装东西，而现在变成了机器。对方面有，按照对方面有这样的逻辑的话，那古代社会人口不增加，每天都有好多人的因为疾病死亡，所以这样就带幸福感就是非常强的，对比现在就更强了，是吗？并不是这样子的。对方面有，科技啊是让我们能够就是继续的发展，我们失业不是失业，而是行业转型，它会有更多新的工作，并不是真正失业的。对方面，我们告诉你的很简单，科技。我们不否认科技满足了你的需求，但是我们告诉你，幸福感的来源是你人对欲望的满足，是当你发现我能获得更多的东西被我获得的时候，这才是幸福。对方既然没有不承认科技满足了幸福感，科技满足了需求，那也就是科技带来了那么一点点幸福感的提升。我们今天还是没有论证我们是不是完全幸福。光时间都到了。感谢6位辩手精彩的表现。最后，让我们进入总结陈词阶段。总结陈词中，双方各有3分30秒的发言时间，计时员3分15秒响铃一声，3分30秒等持续响铃。持续响铃之后，若选手持续发言，计时员将会进行扣分。下面先从反方3面开始，时间为3分30秒，计时开始。大家好。
我方的论点是科技不会提升人类的幸福感。首先，人类的幸福感的源泉是通过在一个社会群体中相互比较而获得的。人类不会和无法感知到的社会群体相比较，也不会和未来的社会群体相比较。但是呢，我们会和同时代的人相比较。就举个例子，一些科学家在南美的原始森林做了一个调查，他们发现了一个原始部落，其中的成员生活在一种无忧无虑的那种稳定状态，其成员的幸福感是远远大于现代文明社会中的人的。也正是因为这是为什么呢？正是因为原始部落的封闭性，使其成员无法感知到外部世界，无法进行比较。而一旦你感知到了，你就会产生欲望，而欲望得不到满足，就会感受痛苦。而众所周知的是什么呢？人的贪婪和欲望是永远没法得到满足的。第二点呢，就是我们讨论的幸福感是什么？幸福感是指人类基于自身的满足感和安全感而主观产生的一系列的欣喜和愉悦的情绪。我们刚刚第一点谈论了科技给人带来物质上的满足，同时又刺激了欲望的不断膨大。接下来呢，我们讨论科技对于安全感的影响。科学技术给人类带来了便利的同时，也给人带来了许多的灾难，比如原子核技术给人带来了洁净能源，但同时呢，也制造了大规模、大杀伤力的武器。电脑为人类开启了新世界的大门，同时呢，人类的隐私不再受保护，被曝光于世。网瘾少年沉迷于游戏而影响正常生活的例子不计其数。种子基因技术、化学农药技术增加了农作物的产量，食品保鲜技术延长了食品储存的时间，医疗技术大大的发展，解决了很多大家看病难的问题。但是与之而来的是什么？是更多的疑难杂症。科学技术的进步，一方面满足了人类的好奇心和占有欲，另一方面呢，它又让人产生了更大的好奇心和不满足。科技在进步，待解的问题也在增加。科技给我们带来便利的同时，也给我们带来了更多的不可控制的因素，从而降低了人类的安全感。所以，科技不会提升人类的幸福感。而想问大家一个问题：当我们想到究竟是什么会提升我们幸福感的时候，我想大家呼之欲出的答案是什么呢？我相信绝对不是科技，而是什么？更多的是爱，是当我们深切体会到亲情、爱情和友情的时候，那才是我们最幸福的时候。也许科技的发展，如手机、互联网的发展，它拉近了人与人之间的距离，让我们可以与远方的亲朋好友进行实时的联系。可是它真的从根本上解决问题了吗？所谓远亲不如近邻。当远在他乡的游子看着视频中父母苍老的容颜和两鬓斑白的白发的时候，他们真的感觉到幸福吗？当分隔在异国的情侣隔着时差用微信互道晚安的时候，他们真的感觉到幸福吗？有一句话说，在网上很流行的一句话说的是：从前的日色变得很慢，车马邮件都很慢，一生只够爱一个人。现在又有多少的当代人来怀念过去的日子呢？咱们听众朋友，这是为什么呢？科技的发展带来的是什么？带来更多的是我们快节奏的生活。然而我们并不是在说快节奏的生活没有过去慢节奏的生活好，而是科技发展带来的这种快节奏的生活，让我们忽略了很多东西。所以，隔着屏幕的拥抱它是没有温度的。人类的幸福也不是建立在科技的进步的基础上的。所以，科技并不会影响人类的幸福。感谢反方3辩，现在有请正方3辩进行3分30秒的总结陈词，继续开始。首先，今天我们幸不幸福不是在我们总结的范围里面，我们今天要讨论的是我们所满足的欲望的总量是不是提升了。从古代开始，我们人就希望诚实，到今天我们还是希望诚实。比如说，我们的欲望一直是无限大的，但是我们今天完成的欲望的总量，满足欲望的总量是不是比之前多呢？还有，我们没有说科技是唯一的幸福感的来源，爱也是，但是科技给爱一个机会。首先，我想讲一个故事，就是古时候有一种职业叫做产婆，她的工作呢和我们今天的妇产科医生很相似，但是她只用3样工具：一把铁剪刀、一条毛巾和从井里打来的水烧开的水。他的工作就是不断的用毛巾去沾开水，擦掉妇女身上的血和胎儿身上的污渍，然后最后用那把大铁剪掉妇女和孩子之间的那条脐带。那《甄嬛传》当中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他说：怀正至显，滑产者半，死胎又半。意思是说，生孩子的人当中有一半是会流产的，剩下能生的生出来的一半是死胎。
那在座的各位都将来大部分都是会成为父母的人，那你试想一下，万一你的妻子被推进产房，突然发现医生手里拿的不是手术刀，是一把大铁锨，你突然发现医生手里戴的不是无菌手套，是一条毛巾，旁边还放了一盆开水，那我相信母亲心里是绝望的。她绝望的不是自己会受到伤害，她绝望的是她的孩子可能九死一生。所以说，如今我们孩子能够健康的成长，难道不是科技带来的吗？科技不是没有为我们带来幸福感，而是我们曾几何时，我们那些梦想、做梦都想得到的东西，例如生命，例如我们想有一次飞天的旅行，和远在千里车马只够爱一个人的那个爱人，有更多的机会交流。现今只要一部手机、一针疫苗或者一张机票，我们都能够实现。所以说，我们不是好东西得到的太轻易，不代表它不好，而是说我们渐渐会忽视它的好，不能否认它给你带来的好。所以，就好比我们在亲情，就是我们在家的时候，每天都能吃到父母做的菜，你会抱怨它太咸了，你会抱怨它太油了，你会抱怨它做的不是你喜欢吃的东西。但是你出国以后，你才会发现，原来那时候是那么幸福。你会怀念筷子上的那个温度，怀念父母给你带来的那么一点点幸福感的提升。所以我想说什么？我想说，千万不要在这个好东西，就是科技放在你面前的时候，你不懂得去珍惜；当你失去它的时候，你才后悔莫及。所以，请大家一定要清楚，也一定要牢记，是科技为我们提升了幸福感。谢谢。感谢各位辩手精彩的辩论。究竟哪方获胜？现场评委会给大家一个客观公正的答案。各参赛选手及观众朋友们，请稍后。现在请计时员向3位评委收积分展进行积分。进行观众提问环节，场下的观众有想对我们2位双方辩手进行提问的吗？我想问一下，就是对方那个3遍那个截稿里边写那个原始部落的问题，为什么不拿到前面来说这事儿呢？我觉得这前面人会更好一些。你觉得呢？真的，这个我们怎么说？自由辩论都想起来说没有机会。我觉得可以就放在1遍，直接开始1问就开始说这个事儿，这有科学例证的，科学验证的东西。我反问一个问题啊，你这个科学指数是怎么定义的？幸福指数怎么定义？怎么确定的这个东西？我们对幸福的定义啊，就幸福指数这个东西是哪个科学定义？就从网上可以定义吗？就是这个它本身的一个。科学指数里面都有什么东西？科学怎么计算的？我记得是一个比例，好像是满足的一个什么东西比上你的欲望值。效率除以欲望，对吗？因为我查资料的时候就看了一眼，然后就找不到了，所以没讲。然后还有一个问题是，如果我换个措辞啊，因为你拿的是非洲难民的意思，那我说根据你的欲望的逻辑，我可以说，所以说你告诉我叙利亚比如说中东的难民，因为他们欲望少，所以他们比我更幸福，对不对？根据你的逻辑。不是啊，他们逻辑不是这样子的。不是，他们的逻辑是因为你看见的多了，所以你才有更多的欲望。但是非洲就叙利亚难民也可以看见这些事情。如果你放在原始部落里的话，你是看不见的，所以你们才可以更幸福，对吧？对呀。谢谢，我欣赏你，虽然你是正方的。我没有是正方的，我只是在帮你们解释一下这个，我觉得你们打得很好的逻辑啊。我这样想到的。哎，为什么大家都一直在问反话？你们对我们，我现在可以申请结束了，都可以为什么要关注？对。来。我们觉得你们打得太好了。这打不错。如果拿数据来举，科技其实造成了更多一点人打的，是不是比你们刚光说这个说比？其实我们主要觉得打数据没什么所谓，我们这边打，他们那边也是一样打的，因为就像我们肯定承认科技这个东西有好有坏的，对不对？肯定有一个例子是很好的，比如说医疗那方面很难打，那我们也可以说战争方面，他们一样很难打，所以就是你用力打来打去就这样。我不想回答你这个问题，因为太难了。数据的问题在1遍稿中提过一遍，在后面再重复提过，没大有意思。
我想请问一下，健康三变是实验知识是吧？我想问一下，就是你说的那个人的幸福总量提升时候幸福感会提升，你是怎么定义幸福总量这个概念？因为我们欲望永远是无限的，既然从古代开始就是无限的，到现在也是无限的。古代就有个叫天朝这个概念，有龙子这个概念，我们到现在还希望成神，希望永生。那如果这样的话，我们能不能说我们欲望总量都是无限的？那既然对方也提出一个幸福指数叫做效率除以欲望，那既然从以前开始我们欲望就是无限的了，那我们的效率是不是提高了？但是，那么换句说法，就是说10个人的幸福感和1个人的幸福感，我可以这么说吗？10个人的幸福的总量肯定比1个人的幸福总量高。是总量怎么提？幸福只能对1个人来说，就是你幸不幸福，可能别人的幸福不一定是你的幸福。我觉得10个人也能合起来说。对，所以说我想问一下，你的幸福总量是指整个社会人类的幸福总量吗？就幸福指数这个东西我们没有拿出来打，跟我们查了没有拿出来打，因为幸福这个东西是很难定义的，就是你可能快乐，但是你不幸福；你可能时刻都快乐，但是你不一定幸福；但你可能有时候有很多挫折，有很多困难，但你依然会觉得很幸福。所以我们最后决定是什么呢？是你的需求，就是你在满足你这个需求的道路上，你就怎么付出，就只要你的需求，就是可能你的付出这个过程也是你的需求，你的需求被满足了，你就幸福，你就提高了那么一点点的幸福。谢谢。就是科技是一个物质世界的东西，是可以看得见的，可以被量化的。幸福感是一个感情世界、精神世界的东西，是不可以被量化的，这个双方都同意。那么，你如何来证明一个物质世界，就两个世界的东西，能够真正有必然的联系？就是真正是因为科技的进步而导致了幸福感的上升。就是我明白你们一直在讲说，不管它的提高有多少，但是它总会有那么一点点。那么，我想你从本质上来证明这两个世界的东西是怎么样有一个必然联系的。因为科技不是幸福感的唯一来源，但是科技从某种程度上给我们的爱多一点机会，就是有可能说我即使跟父母交的次数多了，我也不幸福，但至少比一次面都不见来的要幸福多那么一点点。如果而且这个东西很难定义，其实如果扯远了，人本身也是科技，就是其实现在有这么一项调查研究表明，就是我们人本身也就是算法，就是我们造出来的东西也是科技，我们人本身是科技，但提升科技是不是提升人本身，就是我们提升感情本身。其实就是有抑郁症的患者，他说那抑郁这个东西本身就应该是情吧，就是我因为得的关怀少，我得的情少，那我不幸福。但抑郁症是可以用芯片治疗的，就是如果你在大脑里放一个芯片，如果它一直有电，就是人给它按个按钮，它不是说我被迫的去开心，是这个电流导致我自己就想去开心了，我就幸福了。其实我就觉得，不管是别说物质世界和情感世界的必然联系，就算是在情感世界本身，很多条件都不能建立起必然联系。比如说，就算我们今天父母双全，家庭美满，生活和睦，然后得到一个很好的大学，然后创造一些，我也是自己的幸福。所以我们只能从普世价值认同的角度去看，就是你应该影响，就是普世价值认为可以提升我们幸福感的东西。而且人其实吧，我觉得是这两个世界的连接点。所以呢，那个科技是给予你一种能力，让你更好的能把幸福放在自己的手里。所以它是基于人这个能力，让这个连接点更加有能力在去影响幸福的世界。好，那我们接下来进入评论点评环节，首先从是这样，我觉得，人这是一个团队，我承认，就是说我们一开始也觉得评论组都觉得是幸福感这个词太大了。我们都没有回答定义。那么这种方法的一个非常聪明的方法，直接把幸福感这个把所有需求都去独种，都满足。那么你